波一搭相恋换，转眼2021年来到，听我给恁唠一唠。忙过卫视明星多，开年演讲也开播，众多明星都参加，咱把马丽夸一夸。马丽如今事业成，开年演讲中动情，展示脆弱的一面，这种情况很少见，讲述成名不容易，言谈举止接地气，荧幕上面是女汉，如今刚一都不见。小他10岁徐先生，非常懂得把人疼，茫茫人海把手牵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先生体贴又温柔，得此爱人符合求，年龄没有变鸿沟，爱情婚姻双丰收。先生喜欢把他夸，马丽变成一朵花，被爱滋养最娇艳，笑容变得也灿烂。为了能支持马丽，自己事业都放弃，因为年龄差距大，总被别人说闲话。两人虽然有压力，但是从来不放弃，只要两人是真爱，世俗眼光抛脑外，抛开世俗的眼光，携手共进有担当，只要彼此是真心，不怕质疑的声音。马丽讲到动情处，眼泪已经止不住，两人真感情付出，如今过得很幸福，质疑声音不在乎，好坏自己最清楚，日子都是自己过，别人都是个过客。花花世界乱纷纷，充斥各种的杂音，允许不同声音在，要让人间有大爱，保持自己的定力，从一而终是必须，节奏不要被打乱，要有自己的打算。人生有苦也有甜，丰富自己的经验，活出自己的模样，这样的人才最棒。嘴巴长别人身上，不要在意说短长，挚爱的人当作宝，这种人生就最好。马丽非常不容易，酸甜苦辣都经历，只要有爱心中装，何惧世俗的眼光，因为有爱在心中，马丽秒变小女生，年龄差距不算啥，爱情自古比天大。马丽多年的付出终于找到了幸福，因为刚毅和坚强也让人生放光芒，咱把爱情来追求，女强人也变温柔，开年眼睛的眼泪变成幸福的回味，那个的回味。回来年三四在国内唱绝，和牧羊写一首浪费电工艺之歌，偶然在电视上看到了苦花组合，为他们量身制作月亮之上花遍全国，听歌曲的走火，红雀与苦花签约，苦火死不活，一改名凤凰传说，因苦爱问传奇，被别人一语打破，改名成凤凰传奇后，在央视情歌赛上一战可红，因林花太紧张，没评上第三等奖，可是有俗话说，是金子总会发光，在星光的上在赌场月亮之上，荣获的年度亚军冲进乐坛势不可挡，身躯冠民族风，有时间以后再讲，在成团10周年首先把祝福送上，我们到底爱情又要把什么来讲，请大家拭目以待，感谢关注。